大家好，我是小林。今天我们来煮一壶水果茶，润肺止咳的白茶水果茶。做法呢很简单，效果呢很明显。准备的是金桔肉干、雪梨一个，还有我们2018年的老白茶。另外呢，如果喜甜的朋友可以加点冰糖啊。咱们的茶包蛋一个。那接下来我们先把水果处理一下，雪梨切皮。接下来把切好的水果呢放入煮茶壶内，准备800毫升的水，煮20分钟。接下来我们把刚刚准备好的茶叶，2018年的青寿梅，准备的是3克的茶量，装到茶包蛋里面。开水前下茶，洗好的茶呢放至煮茶壶内。把刚刚准备好的冰糖一起放进去，少许就可以。继续煮5分钟。时间到了，我们先把茶叶取出来，不能焖太久哈，焖太久的话会影响整体的口感。来，我们喝一下。浓稠清甜不带酸，微甜，有白茶的药香、荆棘的香以及雪梨的甜，适合度的很高，大人小孩都可以喝。就是说经常咳嗽呀、喉咙不舒服呀等等的，都可以煮上一壶，一家人一起喝，很方便。有时间的朋友呢，可以试一试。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呢，就分享到这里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